刘志军案半日审完，巨贪缩水，网民闹爆。国家铁道部原部长刘志军涉嫌受贿和滥用职权案，星期日在北京市第二中级法院审了一个上午就审完了。庭上面刘志军在最后陈述声泪俱下地足足讲了十几分钟，说自己本应为中国梦贡献能力，又觉得对不住屋企人。检方就说刘志军坦白交代案情，受贿赃款又差不多追回了，可以从轻处罚，法院将会择日宣判。但是不少内地网民就质疑，案情咁重大和复杂，有什么理由半日草草审完？受贿金额由原先报道的几十亿变了几千万，控方求情建议轻判更加离谱，认为应该是有更高层的人士在幕后操控审讯。